在波密住了2天，下了2天雨，今天仍然在下，那也得走了，不然还要等2天。在进入墨脱之前，您先听我给您把墨脱的地理位置和通行状况说明白。这是很多人都糊里糊涂的。这条红色的主线是318国道，波密就在318国道上，县城叫扎木镇。从扎木镇到墨脱的这条橙色的公路叫扎墨公路，它也是559国道的一段，建成于2013年，耗时52年。所以墨脱是中国最后一个通公路的县城。嘎隆拉隧道的入口就在嘎隆寺旁边，在这里可以和公路通车纪念碑拍照留念。你还记得从然乌湖到来古冰川走的那条路吗？那条路也叫559国道。如果从来古冰川继续前行，就会到达察隅。你肯定听说过丙察察，这条绿色的轨迹是219国道，丙察察就是219国道上的一段，察隅则是丙察察的终点。好消息来了，就在这2天，察隅到墨脱，也就是地图上黄色虚线这一段，虽然还没有官宣，但已经通车。这条路依然是219国道的延伸，而且它把2段559国道连接了起来，形成了一条新的景观大道。你看懂听懂了吗？好，听懂了就和我一起穿过嘎隆拉隧道，前往神秘的墨脱吧。你可能在纳闷，为什么这一集的名字叫坠入墨脱？难道要从山上跳下去？那倒不会。从嘎隆拉隧道入口到墨脱县城只有90公里，而这90公里海拔会连续下降2700米，温度从5、6度飙升至20度以上。你说这是不是坠入了墨脱？穿过嘎隆拉隧道后，应该找个安全的地方把车停好。这时所在的海拔是3700米，属于高原亚寒带气候。你会误以为墨脱是一个冰雪天地，这里被终年不化的冰雪世界包裹，积雪、冰泽、碎石坡层层叠叠，风裹着寒气扑面而来，远处山峰云雾缭绕，时而露出尖锐的雪峰，时而又被浓雾彻底吞没。视线顺着雪峰向下望去，你会惊奇地发现山下是另一种景象。体验短短的1个小时内这种3D 垂直落差的气候和植被的变化，是我们来墨脱的真正目的。这条扎墨公路称得上是一山有4季，10里不同天的极致景观走廊。视野中的场景从银装素裹、寸草不生，渐渐过渡成茂密的原始森林，继而又变换成金秋的彩林，最终又全部演变到满眼的绿色。气候从高原亚寒带到山地温带，亚热带到热带雨林连续快速变化，快到你可能来不及反应就错过了。如果你喜欢花草也很在行，你会发现每一种气候下对应的植物都很典型。我相信很多旅行爱好者都看过冰川，登过山巅，看过瀑布，经过江湾，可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接连体验过来，也仅仅是墨脱才行。所以你也就理解了世界只有一个墨脱，墨脱拥有整个世界这句话的含义了。驾驶在扎墨公路上，
用心体会这种神奇变化的同时，你必须控制好你的车速。这条公路非常窄，转弯处一定不能太快，但是直行车速也不能太慢。虽然限制双进单出，对向会车机会不是很多，但是你太慢，后面超车非常困难。在扎莫公路80公里处设有达木边防检查站，提醒你在这之前一定准备好边防证。现在已经实施了电子边防证，非常方便，那你也得提前办好，这是每个人都得检查的。一路上，雅鲁藏布江的支流嘎弄曲和金珠曲始终与我们亲密相伴。叫得上来名字的瀑布，除了刚才停车的亲水蝶瀑布，还有乌当瀑布和加龙瀑布。叫不上名字的溪流和瀑布随处可见，你也没有必要记住这些瀑布的名字，你就看哪儿能停车，那就准是个拍照的好位置。在过了边防站以后，就进入了热带雨林区。这一带蚊虫和蚂蟥比较多，你可一定要小心。在墨脱雅鲁藏布江有2个大拐弯，一个是你现在看到的林多大拐弯，它在还没有到达县城的路上，这是一定要停车打卡的一处重要景点。这一路下降到这里，您看见了吗？现在海拔只有820米。在这里首次直面壮阔的雅鲁藏布江，视觉冲击极强。这里的水果摊上能看到属于热带的水果品种，这柠檬长得实在是太丑了，也不好吃，劝你看看别买。到了林多大拐弯，距离墨脱县城只有20公里了，这一段路变得更窄，公路两边分布的热带植物，不告诉你这是西藏，你还误以为你到了海南。另一个雅鲁藏布江的大拐弯叫果果塘大拐弯，雅鲁藏布江在此受山体阻挡，形成了一个近180度的欧米伽形大回旋，峡谷深切，江水湍急，常年雨雾弥漫，湿气浓重，兼具热带季风雨林气候与高山峡谷地貌特征。从半山腰观景台远眺，江水如一条巨龙盘绕青山，形成近乎完美的环形。俯瞰酷似一枚巨型棒棒糖，果果塘因此而得名。这里是藏地秘境里的热带花园，两岸雨林繁茂，芭蕉摇曳，梭罗挺立，层层叠叠的绿意漫染山谷，在墨脱的秘境里写下最为灵动雄浑的一笔。
墨脱又被称为莲花胜境，是因为地形神似莲花。墨脱的藏语直译就是隐藏的莲花。墨脱县城以莲花公园为核心，主要街道、酒店、商铺、政府与生活片区基本围绕公园展开。这里以门巴族、珞巴族为主体，他们是古老的世居民族，有独特的部落文化，是中国人口较少的民族之一。在县城有一座莲花阁，它也是门洛历史文化遗产博物馆。在这里可以充分了解墨脱的历史，深入探索门巴族和珞巴族的文化，相关的各种问题在这里都能找到答案。同时，这里也是个制高点，能俯瞰县城的全貌。老天爷还是眷顾我们的，我们终于迎来了久违的蓝天白云。来墨脱，其实你不必去的地方太多，要有取舍。格林村距离县城40多公里，光往返就需要3个多小时，你要算好时间，不然出墨脱可就来不及了。仁清崩寺距离县城不远，是一座历史悠久的宁玛派寺院。但是你要记住，这个寺院从中午12点半到下午3点是不开放的。别像我一样进不去，只好在庙的四周转转。墨脱的海市蜃楼观景台，在雨过天晴后，方显云雾与山河虚实相生的真实秘境。此时登上观景台，便撞进了一场天地共绘的仙境画卷。远眺而去，无边云海如棉絮铺展，又恰似白玉缠绕青山，时而如浪潮卷动，时而似丝带漂浮，将墨脱县城温柔包裹。风拂过，雾霭携着雨林的湿润与草木清香，沁人心脾。脚下云海无边，宛若踏云而行。云雾间，县城轮廓若隐若现，时而被浓雾吞没，时而随雾散开。立于观景台，任云雾拂面，方懂墨脱莲花胜境的真谛。守护着天地之下的盛开莲花，我们唱着。这里没有尘世喧嚣，唯有天地的宁静纯粹。每一缕景致都让人沉醉，成为此生难忘的邂逅。我们携着，拥抱着山河之下的春季之所，拥抱着山河之下。世界只有一个墨脱，墨脱拥有整个世界，墨脱是你今生一定要来一次的地方。